我从这个腾飞这边说啊，这是我看到你表演以来我认为最舒服的演出。他为什么？因为以往看了那几场呢，有的时候台词啊比戏大，有的时候台词窝在里边了，就是总感觉啊那个面上啊和理儿上合不到一块儿。你今天好就好在你的台词里有很多四六八句上韵的东西，但是我们不觉得突兀，依然觉得上韵的这种口啊跟这个角色里边你是完全一致的。这角色里就是有点憨，有点酸，有点渴望，还有点担心，希望得到什么东西，还怕上当受骗，这样一种微妙的心态呢，和这个台词合得特别准。这是今天你表演尺寸上非常好的。我倒觉得那个体现作为相声演员身份这一块有一个地方很好，就是婆婆和儿媳两个人呢这事误会了互相解释的时候，那个场景特别像传统相声，像八马褂，就你在中间是逆缝那个角色，他这边凉活这边豆活，你在中间逆风，那个时候台词你要是加两句就好了。这两句台词不是给他俩宅呢，是硬搅和呢，越说越说不清楚，这个场面就特别像相声了，而且他的喜剧效果会很好。所以我是觉得这个作品呢，它还体现了我们生活当中一个挺温暖的一面。就都说世上啊，这老婆婆跟儿媳妇很难是一条心，但是其实在现实生活当中，就你只要去关心对方，能够设身处地为对方着想，这个世上就没有那么多锅碗瓢盆碰上之后打得不可开交的事儿。有很多老婆婆觉得我的儿媳妇就该对我儿子好，她要是跟我儿子不好了，这个人就形同路人，其实是不对的。你疼你的儿子，人家这孩子也是人家的闺女啊，人家也是心尖肉啊，所以你要能从做父母的这个角度着想，天底下就没有解不开的家庭的扣。所以我说这个主题最后啊是很温馨的。你们三位也不要听这个巩汉林在这说鸡蛋里挑骨头，别信那个。为什么评委要鸡蛋里挑骨头呢？因为我左边做个鸡蛋，右边做个骨头。